大，然后又骑大雾。我们在小溪营地自己背帐篷来搭帐篷野营，像不像？这是麻油鸡，放全酒了。哇！自己煮饭了，我们终于成功的煮饭了。哇，有饭吃吗？月光有点起雾，亮亮的。对，有麻油鸡，哇，有高丽菜，哇，豪华。搭帐篷，不想背下山，所以吃光光。赞。Hello， 经历过昨天晚上的那个大风之后，我们准备要离开小溪营地了。小溪营地露营成功。我们现在到清境农场休息区了。今天要准备去爬合欢北峰，然后在那个什么小溪营地露营住一晚上。而且今天多了一个人。对，今天多一个成员。希望今天都是好天气。现在太阳出来了，看看风景。现在在清境农场这边还有18快19度，看看等一下到山上是几度。我们到小风口休息区了。我们今天有新成员加入，耶！第一次，对，我们要去小溪营地扎帐篷，准备要整理东西，准备要出发。合欢山北又来了，今天风很大，耶！准备出发，现在风超大。休息。现在才走500公尺而已，先休息喝水一下。初体验呢，第一次爬百岳，初体验。3只蜗牛，上好。哇，云飞上来了。跟台风一样。哦，刚刚是狂风大雨，狂风没有大雨，风非常的大。现在我们经过反射板，我们要往小溪营地出发。刚刚大风，没有大雨。哦，冷到不行，有人在那边失温了，在裹那个紧急的救难毯，所以爬山还是要小心，保暖衣物还是要带。OK。下山了，来，耶！北峰登山口下山了，耶！很轻松，很轻松。转个弯就到了，转个弯就到了，很快。